早安，谢谢你啊。谢我什么？谢我让他当司机啊？司机？你不是说研发人员吗？啊？他没跟你说啊？没有啊。你真的是看出了一个绝世宝贝儿，见人羞破面自然，还能乐乐呵呵的。你能不能好好说话？你干嘛老羞辱人家呀？这怎么能是羞辱呢？我不得好好观望观望。还一直往自己还多好的照顾他。行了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我未来呢有很长的时间可以慢慢的去观望他。好了，知道了。司机。快点吧。门是这么开的吗？刷卡开门咋了？刷卡是这概念吗？能开就行了。这俩屋是你们的，睡觉晚上把插销别上，不然的话丢东西我们可不管。没有锁吗？锁你也看见了，不太好使。撑着。死鬼，灯都坏了。小心。下了。哎，你怎么了？别在这住，有洗手间。来，帮我洗手，我能够。小心。别在这儿，有洗手间。给你倒水。小心。怎么醉成这样？你不是两名茅台打底吗？先把这个湿的衣服换下来，你那里面衣服也湿了。你说你怎么把自己喝成这样？以后不许你跟别人出差，而且出差绝对不能喝酒。怎么会把自己喝成这个样子？对自己不负责任，知道吗？完全不负责任。你别以为你40岁了就很安全。对，这个你自己拖啊，这个我帮不了你。那个，你记得别偷完啊。那个，我走了以后，你记得那个别偷完，那个被子不干净。对，你得穿着睡啊。怎么了？对了，醒醒！你记得我走了以后，你记得把那个门上那个插销给拴上，这你们锁不起来，不安全。
什么？卸妆？什么？你要什么？卸妆？你难道还有妆吗？卸妆？哎，好，哪个？你跟我说哪个？啊？我帮你。黑成这样还要卸妆？怎么弄？就这么卸吗？啊？水。你是要洗脸的水？等会儿啊。我这怎么有个女装好看？
我睡你床上了。我衣服呢？啊，衣服呢？啊，衣服呢？我帮你脱的。你是不是断片了？昨天我跟你说什么都不记得了是吗？最烦这样。我再跟你说一遍，以后出差不许跟人喝酒，别以为自己40岁了就很安全。你醒了，就自己对自己的安全负责。我走了以后，你记得把那个插销拴上，这里门锁不起来。彭总说了，一会儿派车来接我，应该8点多回到。哦，对了，昨天晚上你不省人事的时候，我已经跟双方沟通修改了合同细节，一会儿车的农场应该就能签约了。怎么可能直接签呢？律师还没有复核呢。又不是只有你一个律师。江敏，这个合同细节阐述的非常简洁明确，不是你们俩写的吧？人家林总一个非律师可以做成这样，你们自己好好检讨检讨。别死！怎么了？帮我脱。你怎么起这么早啊？你第一次寄宿还行吗？还行，不过昨天晚上我做的梦可好了。梦见什么了？给妈妈讲讲。我梦到爸爸带着我还有你，我们去看美人鱼表演了。然后我骑着爸爸的脖子看烟花呢。接着就下雪了，你猜那雪是什么味道？胡椒面味的。那我就要阿健了。那雪是香草冰淇淋味的。我的嘴一张，那雪就往我嘴里灌。你吃那么多不怕肚子疼啊？妈妈，过几天就是元旦节了，我想跟爸爸要新年礼物，就要3张海洋馆的门票，你觉得怎么样啊？你跟他的事儿不用跟我说。可是我要问你时
间呢。新年行吧，还有美人鱼表演呢。妈妈答应你。说定了，耶！隔空拉钩。吴敏阿姨早。早安，吴敏，石山。吴敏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把天天照顾得那么好。不用这么客气，乖的。听到了吧？你一会儿自己把床铺收拾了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我这就去整理。妈妈拜拜。慢点啊。哎，吴敏，我想问你一下，林庆坤他是有胃病吗？石山，他是胃病又犯了吗？我也不太确认，但是我觉得他是不舒服。小的事情他从来都不说。有一次他连续出差3个月，突然晕倒在洗手间，被送到医院的时候才知道已经胃出血很久了。还好发现的时间早，要不然命都没了。更可怕的是，要不是我偶然看到